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不久前才因为公司股价创新高，身价飙到3.3兆台币，成为全球第13大富豪。现在辉达公司股价周三再飙升5.16%，收在每股超过1200美元，推升市值达3.01兆美元，仅次于微软的3.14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辉达用了66个交易日达到破3兆美元大关目标，比微软和苹果都要快。初期市值增加到2兆美元，速度也比Google 和亚马逊更快。而受益于各家科技大厂争相购买 AI 晶片，从今年开始，辉达股价就已经飙涨147%。辉达也将在周五实施一拆十股票分割，刺激散户买气。不过苹果也收涨0.78%，是连续第八个交易日走升，创2022年3月来最长纪录。预计下周的全球开发者大会有望加快 iPhone 更换周期。另外，美国最新公布有小非农之称的 ADP 就业报告，五月民间企业就业人数增加15.2万人，创3月来新低，比经济学家预期更少，加上4月职缺减少，显示就业市场进一步放缓，增加联准会降息期望。超过60%专家认为，可能最快会在9月首次降息一码，甚至12月还有第二次降息。消息一出，美股周三集体收红，标普涨了1.1%，纳指涨快2%，都刷新历史高位纪录。同时，投资人预料明天欧洲央行就要降息，欧股主要指数也收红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